把韭菜鸡蛋让你别腌了，吃青菜吧。青菜也不错，润肠胃。来了，走。哎，小子，别在这当什么特务了，共产党早晚点毙了你。还是跟我上山吧，大小姐在山上都等着你呢。你要是成了我们周家的女婿，我保你享尽荣华富贵。赵贵大哥，别跟他废话。这小子就是个祸害，今天他们俩必须死。信任你，怎么袒护你？原来你一直想跟他们上银殿山，还假惺惺的跟我说什么革命友谊。原来一切都是骗我的，黄妹妹就是瞎了狗眼了。我就是死，也要拉一个垫背的。哎，你。死了！哎呀，建臣，好样的！这一刀够狠，哈哈，不愧是咱们周家大院的人。走吧，带你去见大小姐。走。
了。哎呀，走走走走，走了，走，走了，走了，上山喽。把县城的东西给我带上。为什么给我的枪里只有一颗子弹？为什么伏击的地方会有解放军埋伏？是谁给你的情报？还是你就想出卖我们？说。埋伏？你们被解放军埋伏了？哼，几十个兄弟全没了，就剩我一个。伏击的地点是你选的，情报是你给的，你敢说这一切跟你没有关系吗？大小姐，那我倒想问问你，为什么所有人都死了，唯独你还活着？因为陈癫子让我待在原地，在原地等他回来。你怎么知道我给你的枪里面只有一颗子弹？因为我开枪了呀，再开枪就没有子弹了。陈癫子都告诉我了，你给我的手枪里只有一颗子弹，如果你再多给我几颗，或许我能多救出几个兄弟。那我可不可以说，是你先开了枪，警告了解放军的车队，才让兄弟们惨死的？车队的车里根本就没有人，都是稻草人，而且解放军是事先都埋伏好在山坡上的。如果不是事先知道我们要去伏击，车里怎么会有稻草人？山坡上怎么会有解放军？如果按照你之前的说法，解放军只有一个加强班的兵力，这么多兄弟怎么会全军覆没？你说。坏了，铁人出事儿了。大小姐，看来是情报有误，你给我点时间，让我下山调查清楚，我一定会给你个交代。下山？我看你是心虚了，想逃跑吧？几十条兄弟的性命啊，我今天就杀了你，替他们报仇。大小姐，有话好好说。小孩子家家的，别在这儿舞刀弄枪。你男人也中了埋伏死了，都是他害的，你还愿意帮他？我再说一遍，小孩子家家的，别在这儿舞刀弄枪，把枪放下。哼，周家大院的男人都死绝了吗？好啊，都够有种的。我被陈癫子欺负的时候，你们都死哪去了？就欺负我一个外姓的是吗？好，开枪啊，开枪啊！今天有种谁也别走，都死在这儿。够了，把枪放下。大小姐，你的心情我理解。一团长跟兄弟们牺牲了，我心里面也难过。事到如今，有个秘密我不得不说，我们在山下的共产党那儿是有一个内应的，这次车队的情报就是他给我的。现在情报有误，那只有两种可能。一种可能是他已经投敌叛变，另外一种可能就是他被共产党发现和利用。兄弟们，我曾经说过，你们都是我的财富，我跟共产党是不共戴天的，所以我不会跟共产党站在一起来害你们。所以你们一定要相信我，给我点时间让我下山弄清楚这件事情。如果真的是那个内应投敌叛变了，那我一定亲手杀了他。
可如果他是被共产党发现利用，那我也要想办法弥补我们的损失。但是兄弟死了，我总是有责任的。你们放心，等我再上山，一定给所有人一个交代，也包括美兰小姐。兄弟们，让他走，看他到时候会给我们一个什么样的交代。谢谢。我还要请大小姐跟这帮兄弟一定答应我，在我下山的时候不要为难美兰小姐。多谢。